进来，你来啊！有时间，准备什么定的汤，就替你带来啊。来来来，等足久啊！啊，至于你上课，我就无带伊来。哦。好足香诶！来，进来。你看慢的哈，等足久啊！好，查某囝厝的汤哦，真正是好啉啊。是讲爸，恁阿会常常想要啉汤，想要看治，是毋是你的身体有啥物状况？还是讲你有啥物话要甲我讲？无啦，建安啊，爸爸这样久无看到你甲治愈啊！ 我做想恁的呢，阿妈做想要恁去厝的汤啊。无代志就好。啊，最近我会回店较无闲，至于平常时嘛爱上课，乖去学会多。我等伊放假才带伊来看你，好不好？不要紧，你甲志云若是无闲哦，明早便宜啦。我只要知影恁两个过得好哦，安尼就好啊。放心啦，我拢真好。你哦，你的个性若是较成功的哦。 你安尼讲，我会相信啦。哎，爸，你昨昏来敲电话来讲话吞吞吐吐，你到底是咧烦恼啥？爸爸是烦恼哦，你厝内是毋是有出什么代志？你无甲爸爸讲。厝内面哪会有什么代志？我甲志宇拢真好啊。啊，厝内敢若你甲志宇，啊，敢有其他外口的人来？ 哦，昨昏我有救一个阿姨，啊，不过一透早阿姨就着急要离开啊。恁哪会知影这件代志？你甲迄个阿姨有熟识哦？我哪可能熟识伊啦？啊，爸爸知影你住喺区哦，最近较无平静啊。啊，我们家叫细汉哦，伫恁家附近遐顺顺的。啊，细汉甲我讲，啊，看到你带一个无熟识的人入去，啊，爸爸是甲你关心一下啦。 既然你的细汉有看到，就应该知影我就是带一个身体无爽快的阿姨回去厝的啊，敢有需要这么紧张？天然啊，你就是太过善良啊！安尼凊彩就相信别人，我足惊哦，你甲歹人当作是好人。我是一个做妈妈的人，我也不是囡仔，我家己会晓判断。判断一个人哦，好歹不是看外表啦。天然啊！ 啊！你讲，迄阿姨透早就走啊！阿姨离开之前，敢有甲你讲什么话无？无啊，啥物拢无讲。啊，不过我看伊足可怜的，敢若有歹人在叫伊，啊，我叫伊报警，伊嘛毋肯。啊，当然袂当报警啊！啊，爸爸意思是讲吼，啊，对方若讲毋肯报警啊，啊，一定有伊家己的理由啦。 啊，是讲这款哦，出代志唔敢报警个咯，大部分都是问题啊。迄阿姨若是阁转来找你哦，你莫冷静来斗相共个，你即马是做妈妈，你千万要保护好你家己甲子瑜，知无？我知，哎，好啦，时间差不多啊，我先来接子瑜啊，哦。哎，青兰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跟你讲哦，稍等下吼。 你接着至于了哦，你莫赶紧回去，你带子瑜吼去吃一寡鸡蛋糕，好不好？我会带子瑜去吃鸡蛋糕，我阿公你唔免互我钱啦。退嘞，我做阿公的无法度陪我查某孙啦，这鸡蛋糕一定要我请，我跟你讲哦，招待的水气哦，袂当连工哦，退嘞。好啦。 我会甲志宇讲是阿公请伊食蛋糕、食甜点，好不好？选迄个上贵、上好食，还佮佮排队，你看知无？好啦，我知影啦，我先来啊。好。
边的青年小姐引导，才要开始找你。听我查某甲讲，金秀英透早就离开啊，敢讲你拢无看到？大个，我小弟现在小姐因家外口关门嘞，我真正无看到金秀英离开啊。那真奇怪，你内面一定有问题。你去详细查看卖，看厂伫啥物所在无？绝对袂当定咧放金秀英耍。哎，记住咯，我查某甲等伊进行哦，你也先离开知无？哦，我知影。你点的饮料去门口啊，请会记得出来提。大爷，我啥物拢无找着，不过现在小姐叫的外卖刚刚要到啊，人可能就爱回来啊，我即马先离开好啊。天寒真正是踏客走囝，人讲上危险的所在，就是上安全。来，这是我做的安神茶，这几天哦，那么困好好，把恁咖啡啊、饮茶好好放下。哎呦，啊，饮茶就饮茶，摕我手机还是要创啥？你拢卡几通电话哦，记者朋友啊，人有消息就自然卡互你啦，一直卡一直卡，若是讲人无欢喜，那就唔好啊。我袂当放过任何一个甲我妈有关的消息啦。所以啊，你都要啉这安神茶，千万唔通哦，阿姨回来啊，你煞倒落啊。请问，家刚有几位方自在先生？我是。我是啊，什么代志？有人送这个盆栽给你，麻烦请你签收。哦。主宰，阿姨现在人平安无代志，你先莫甲谢丽讲我人伫倒位啊，我还有几项代志要办，会去甲你联络。金秀英，主宰，是安怎啊？无啦。啊，多谢你，请你甲迄人讲，伊的心意我收到啊。哦好，我会转达给送盆栽的人。多谢。哎，主宰，哎，主宰。啥？啊，你哪认识秀英阿姨啊？伊即马到底在问道，伊讲暂时无想要让因查囝知影伊伫咧倒位，所以就请我送盆栽过来报一个平安。啊，现在人好无？已经好。你若是会烦恼，你会当卡这支电话给伊。啊，那恁阿姨就暂时麻烦你照顾啊。放心。队长，搁一个破地查某，伊已经自己卡打入去棺材内面啦。你搁有材料来讲啊无去？即摆搁有面子来见我？大爷，是嘞，是我该死啊！我未死啊，拜啥？气死！金秀英就安尼无去。
伊在找我。你，既然我今日来，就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，安怎？有材料，直接给我处理掉啊！安怎？来这，找我讲条件？无唔对，我坦白甲你讲，迄条钱我会留落啦。只要你莫卡着我的查某囝，我会甲迄本校簿扎入棺材底。你想啥款？啥款？无你即马甲我当作啥物人？无人会当偷摕我读过的物件，反转来搞有影。莫继续讲陈家，我就无你法。了解。你是谁啊？无啦，囝嘞，就这个阿三哦。你，他个，你一个做老大，敢需要为难一个摒扫阿三啊？检查看好，安尼我来去摒扫别间病房。当然，我有大事要问你。囝嘞，我敢有大事要无用啊？我唔管你有任何大事。现在所有人都不准离开这个病房。金秀英已经是你的秘密证人。现在还不是啊，但不过拄则，我看你这么着急要对伊出手，真有可能马上就死啊。塔克，续落来，我会好好保护伊，我嘛会真紧把你送返去坐家。这次你卖笑输，阁会当出来啊？免遮尔嚣掰，你上好有充分的证据出来聊我。啊，若无，无一定你这个检察官会让调去外岛。好啊，咱就来试看卖，看是你会当只手遮天，还是我会当马上把你送去受到法律的制裁。方明。多谢你啊，才领到三工。是啦，检察官，若无你哦，我都无在调甲塔克谈判，阁有法度安尼安全离开。阿姨，唔免遮尔客气啊。假使讲你真正有塔克犯罪的证据，我希望你会当交予阮警方处理，因为安尼才是解决这个代志上好的方式啊。阿姨，公平讲了无唔对，安尼做。这是安全的啊！这样代志，我会好好考虑啦。啊，不过这个证据是会当保护阮雪莉的安全，上好的护身符。我无遐尼简单就通交出。阿姨，我会当体谅你，想要保护雪莉的心情。啊，不过只有你把证据交出来。才会当让塔克大受到法律的制裁，那呢，你甲雪莉才会当好好过日子，敢毋是？这我知啦。哎、欸，阿姨，阿姨，你先坐，够不爽快啊？不要紧，我无代志，我真哩感动到死，我一定要甲塔克打到最后，我才会甘愿。好，你来较轻松的。我先真正做烦恼你的身体，阿雪莉就愿意家己的心。主宰，阿姨的身体哦，阿姨家己知影啦。我是无想要让雪莉哦，为着我去冒这个险。